遇到这种不规则的坑，选钓位是最头疼的。这样的坑都有2个方法选钓位。第一个就是找这里边经常来的人去打听哪些钓位好，这是最实用的方法。还有一种方法，咱们现在看这个钓位，旁边有一个湾子，这个湾子平时不钓，这也算是鱼的一个安全区。加上最近的这个甩籽期，这个大边是可以选的。然后那边的1号位，它有一个斗鱼的网，那么那个大边是一个可以保护的位置。2个滋养基，最近的是那3棵树。那也就是说，除了那个大边之外，就是正中间那个位置，那有个铁丝，铁丝2边是2个好钓位。其实最不看好的是这边的钓位，为啥呢？这边的钓位距离这个增氧机的位置是最远的，就这个距离拿6.3米也够不着增氧机。那么这几个位置处于肯定就一般了。接下来往这儿看，这几个位置增氧机的距离是最近的，线杆3.6米，其他的所有钓位线杆是4.5米。26号这边有一个桥洞子，这个地方在甩籽的时候也是可以存住鱼的，所以这个大边是一个保护的位置。刚说了，对面那一排子出口比较好，我没有提到那个大边，因为那个大边的话，增氧机打完这个水，这些脏东西覆盖过来的地方，恰恰是这个角，水面覆盖太多的话，下面的溶氧量就会低。那么这个大边出鱼就不是特别好，这就是我们不愿意去选的地方。今天的这个前期跟气压是极不适合钓鱼，所以我钓这样的一个小场子。今天打卡的是竹林山庄，鲨鱼1500斤，收费130，回鱼3块钱。一会儿钓完了，咱们看一下我刚才分析的这些钓位，看是不是最后保护的位置。今天这是好钓位。诶，我出了1号呀，这咋2？这还有个钓位呢，这不是离那个位置更近了吗？哎，得意了。今天鸟粘豆捏散炮，箭度是3.6米，2.0拉1.2，如果考不好的话就换08，随时备着。你那有身份迹象没？我东两个这也没。目前就是那个条洞子那边在上鱼，啪啪练，开钓10分钟，其他人都没上呢。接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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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接，不接拉倒，不接接着抛。还不连呢？为什么还不连呢？我扔到铁丝下面，离铁丝再近一点试试。哎，这个位置是一杆，一样的，还是往前面掉了。哎，那边中鱼了，离滋养机最近的那个4号中鱼了。那边又中鱼，4号又上鱼，4号跟2号他俩在中鱼，然后对面那个上鱼上最多，那边的4号。我感觉这会儿4号超过那个大边了，我一回头他也在中鱼，一回头他也在中鱼，大边也中，那条应该是最好的。哎，有交流了，有交流了，这就是好事儿。接着抛。12件正口，条没动，21条鱼上岸，我已经1条了，还剩20条。我就不相信他钓到下午他钓不了20条鱼，妙呢！呀，嘿！我发现这鱼是老板的，平常那一见过。哎，2个了，这鱼是真大啊！难怪他们说21条鱼能上岸呢，这个头，你一个手是捏不住。我把这个漂再往下拉一点，让这个颗粒豆悬空，颗粒豆悬空试一下。哎，一悬空这动作多了。我现在把这个散炮捏在上钩上了，让这个散炮到不了底就画完。有效果，3个，这绝对是正口，12点，是吧？12点。对面这哥们儿他一声不吭，他就在那一个劲儿叭，一个劲儿在那拔，全程就看他跟那边的那个2、3、4。04多么扣，那咱这1、2咱都不用换了，他们已经试过0.4了，没见口。带个0上来，老0的话，人家说我这鱼你钓不出来。觉得这个鱼可能不喜欢这个红颜色，你看我这罐子里边各种颜色都有，我给它换2个黄的。这个鱼好色，换黄色的，我跟你说稳稳拿捏。这鱼还是好色的。换个黄色它就吃了，我估计这是个公鱼。你光看这肚子，
你看这个肚子这么小的，它也不留怂，典型的是一个公鱼嘛。公鱼好色啊，黄色。那平时扣都这样吗？俺家都现在所有一条大鱼，那讲那啥？你不嘛全场日哇？那一出啊，全场鱼啊！哎，来了。这个小，来吧，还差15条，还差15条。你上岸进了呀？此时此刻需要来一句话，啥话？加油加油加油！加汽油还是加柴油啊？加航空煤油，我们要飞起来！你这个煤油加的可以啊，那必须的。你发现一个问题没？我别摘钩，你注意看，咱不是刚悬空了吗？看吃的是啥？上钩啊！对，它一直吃着上钩。鱼高，对，这种鱼漂子一定要选小号的，吃前轻一点，子线稍微长一点，下摆的摆幅大一点。那需不需要飞签呢？那能飞签最好，但是这开钓才1个小时，正好飞签。你越飞越远，你到下午怎么钓？正好不能飞签。哎，又来了，还差14。哎呀，来了，报数啊！13。我让你抱着那个大树去呢。还差13个，吃了，吃了，哎，来了，欢迎入户。我还差10条鱼上岸，这还要跟着上岸，我就给你拖上去了，你不管了。毛的，正口，羊肝。08，赶紧换洗子线。咱俩11啊，11号08。还得0.8的线。鲤鱼。说的没错啊，情人圈吃饱饭，人的切丝鸡家这口是好。你我这下午几点能有口？大东高吃啊，大东是口好，别人已经21有一够呛了，还有20条一斤，必须得让2个人上来。我不上来。哎，你好啊，好位置。眼睛怎么能吃呢？你看，你过来看，你看，看眼睛吃的钩吧。啊，对呀。这眼睛吃钩吃的老好了，哎，再往里边去一点，鱼都在那里边了。哎，来了。这条是星鱼，今天刚开始钓的那是老鱼，这是星鱼。太敬业了。就是的。是啊，是不是太敬业？我让你过来给我拍视频了，你给我满脑子给我想着后面那烤全羊呢。在那看全羊子，怪我咱看全羊子，就是咱看全羊子，看全羊。你让大伙说说，你说你敬业不？你看，漂亮。那这样一看，那不得爆裂呀？好了，你们都可以去看烤全羊了，我一个人坐这爆裂了。那羊是你的，是不？我都行了。哎，我一说羊，我切了。不行，看我上期说了，钓鱼一定要专注，不能三心二意。就是你那害子上给我说烤全羊，然后又跑一条鱼，你这会儿能闻到不？别给我切。哪没开竿呢？一条没钓着啊！你同事一条没钓着，你应该把他拉过来，让他给你们烤全羊。他一条没钓着，你们烤不了鱼。你是这，来，给你现在捞一条，拿去烤，给你拿走。不看，拿走。不小。没事，拿。2个手抓，什么样的人能钓后期啊？就像我这种，身材比较好，没有肚子，哎，个子又高，你看，滋儿咚，你看，叫你就不行，你这肚子爬不下来。
哎呀，来个手竿鱼，给个面子，咬一口，1个小时钓2条。这是要接窝子了，到点了。我手竿鱼在这竿抛下去，老板那还到点了，刚还夸我这身材好呢。算了，放着不吃了不算啊。兄弟，挑点鱼拿回家吃，挑看上哪一个拿哪一个。预估一下多少斤？这没有个800斤，它就1000斤吧。跟我早上预估的那个是一模一样。我说早上那个窝子里边绝对藏鱼，那上鱼的好地方。今天那个坑关，我这个边今天是坑2，就是因为有那个铁丝，要没那个铁丝，我切到那个里边去钓鱼更好。然后接下来就是那个离那个增氧机最近的那个钓位，他钓的那边钓的最多，就是坑关、坑2、坑3。怎么样？这个钓位分析的到位不？我自己都觉得很骄傲。现在你们看见的这张图就是今天出鱼比较好的一些位置。今天这个什么钓法呀，什么饵料呀，我跟你说全没用，就是屁股，就是屁股。玩黑坑咱们只玩真实的啊！下期见，拜拜。我还没上岸。